而且我是莲华生大士直传呢，真传的。哎，你们不要以为讲哦，莲华生大士，他是多少年前的事情呢？释迦牟尼佛过往，原籍呢？莲华生大士出生呢？他是阿难尊者给他剃度的，伽叶尊者给他袈裟的，大伽叶阿难尊者给他剃度，伽叶尊者给他袈裟的，他活了很久，到西藏50年弘法。咦，怎么你是什么时代的人，怎么会得到莲华生大士的真传呢？这就是告诉大家，莲华生大师有讲一句话 ：“Om Bija Bima Hum。”你只要持他的心咒 ，Om Bija Bima Hum。Om Ah Hum Bija Guru Bima Siddhi Hum Se。持他的咒语。你修他的法，他有讲过，他就现身在你面前，他有现身在你面前，他现身在我面前，这个就是最极静的秘密传承，最极静秘密的传承。所以才叫莲华生大士的真传啊，真正的传承。所以我受过大圆满法的灌顶啊，人间我也有受了了明和尚大圆满法的灌顶，在时间空间都没有的境界之下，我受到了莲华生大士给我的传承灌顶，大圆满法。